各个方面啊，优惠力度挺大的。反正现在目前市场啊，哎，啥？哎哎，哎，安大姐，坐坐坐坐坐。什么时候到？你刚才跟我说是就到了。他也，我刚才给他打电话了，他说了。麻烦你了。没。太好了，救星来了，救星来了。啊，多不容易啊！我。你今天给我说完以后，我说市委，然后我说咱一块吃个饭吧，然后我说那个我有个事要麻烦你了，因为他是干中介的，卖二手房的，所以说咱找自己家里这朋友伙计啥的，他不比找别人强吗？对不对？要是大老远的从莱山特意跑过来，就是太麻烦了。没有，我当时想的话，反正今天下午家里人给我打电话，完了之后下午当时来的时候，我俩顾客就没过来，态度没好，我就没来。哎呦，你现在厉害了，你老忙了，顾客都排队啊！不是，排不排队这些东西，毕竟是有卖房有买房的需求，反正各方面还是挺好。然后今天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跟曹磊去谈那个房吗？哎呦，感觉不太好，没谈妥。没有办法。然后那个什么，你这边福山这边有没有房源？你们公司连锁的，就帮我们看看呗。我帮你找，就是说这些附近这些设计的注意看，咱找性价比最高的。对。然后觉得合适的。对。因为买一房不是说买个衣服十块八块的。对。不想要就丢了。把你买个房就是说几十万，打个比方说咱老百姓挣个钱，工资5000块钱，或者咱十年。有孩子，也就是能攒个首付，都不容易。我能帮你们，对呀，没有眼力见长，我真的是。我是的，我真的是、哎、太感谢了，真的。你说我自己的好朋友是不是？他不可能说买这个房，咱买个房，他怎么样？是不是？所以说咱自己放心。曹磊呢也是我好朋友，对不对？市委也是我好朋友，就是说咱这样自己人找自己人，咱是不是也放心？对呀。所以说咱就是说，你多费点心，是不是？咱能给他买个房。对，不是费不费心的事儿，我一想就是打骨子来当朋友，咱就说最起码能花少价钱。现在市场二手市场都在往外抛，在抛的市场咱能不能捡个漏？能不能找个？对，能不能捡个最便宜、性价比最高的？对，就是新房比不了，新房现在都很便宜。现在你说市场好不好？都不好。对，国家利率也在调控，首套首贷上贷最多4.1%。对，所以说大家不容易，咱买这个房，就是说，不管是帮你也好，帮我兄弟也好，对呀，就是太感谢了，都自己的，都自己的，对。曹磊这边吧，反正快拿个本儿，拿个本儿。啊，没事，你喝酒不喝酒？嗯，我戒了都。谢谢。那拿个水吧，拿个水。咱争取，我中午还有顾客。中午顾客，咱明天一上午6:30到7:00，我先去拿钥匙，把这些。咱能筛选出来，今天晚上咱回去筛选，赶紧吃完咱回去筛选，筛选出之后咱赶紧看，有合适咱就看。对，看好了的话，他不着急住吗？他就要70-80平方的那种房子都行。我知道，咱就去看好的话，咱就去谈。能谈成功就谈，不成功完，毕竟他这两天一直在看嘛。对，他心里也有，就是说定位啊，或者定价呀、啊，或者多大面积啊，他已经选择好了。对，完了这个东西咱就可以去看，就是说不是说很仓促哈，不是说啊你看好了啊行，不可能，对，比较筛选出来一些感觉哪个性价比高，咱就看一看啊，看一看，看一看，咱可以去谈，不能说啊，视频你今天过来了，你觉得行就行，不，对，我知道，行，咱明天去谈。感觉哪个合适，然后再筛选出来，感觉你能便宜2万，他能便宜3万，感觉楼层也一样，对，感觉位置还差不多，对，装修也差不多，咱觉得哪个行，咱就选择哪个，对，他毕竟也着急嘛，对，是不是为了孩子上学吗？不是，已经开学，不是上学，孩子都老大了，不是那个不上学，主要是他现在就是说，曹磊现在就是说想有个家，对不对？人家好不容易行。咱明天那部分先听我指挥，咱先筛选，筛选出来之后，然后再在筛选里边再往外挑，再去谈价格。哎呀，那就拜托了，师傅，然后咱们一块努力帮帮曹磊啊，因为我也不懂，曹磊也不懂，就哎呀，这太难了。我知道，平民老百姓买房太难了，都不容易。这个东西，以专业的角度来说，我是每天给这个打交道，新房也好，二手房也好，我是选择适合的人群。或者是说了解房主的需求，了解顾客的需求，咱能匹配一下更好的选择，对不对？这个东西不是说我看好了啊，确实这个真好啊，哪儿都好，但是价格不合适，我感觉这儿那儿好，楼层不合适啊，感觉这儿也好，那也便宜，位置不合适，咱综合比较这些东西，先筛选出这一些，然后再去选择，
对不对？行。明天再一块去吧。行。你不去也行，有世维在就行了。去不去都行。没事，我今天下午上雅莲那儿，我跟他说了，我说把世维然后你拉过来，明天给那个曹磊去看看房子嘛，看看让世维操操心，赶紧给曹磊买个房子，称心如意的房子，对不对？别让他踩坑。最起码呢，咱自己朋友在这儿呢，然后最起码的话，咱不能说，哎呀，我买个房子，我能给你便宜多少钱，省多少钱。最起码的话，咱能省心放心就行了，对不对？嗯，像我雅琳也给我打电话了，问孩子怎么样。然后我就跟他说了嘛。他上班他也没有空，那个什么，那他就委托你来帮忙了。对呀、啊。可以吗？可以，没事。我不敢约你了都。没事，你明天交给我。嗯，没有觉得我行的话，嗯，然后咱就你肯定行啊，你肯定行、啊。要不大老远把你请来了呢？咱俩十来年了，好朋友了，你、啊、我还能不相信你吗？是，你坑谁你也不能坑我呀。咱就是说，能不能在现在这个市场，咱能不能捡个漏就行了？对，行，找个好房源，咱少花这钱。嗯。现在挣钱都不容易，所以说咱能省点是一点。曹磊呢，人家攒那这么长时间钱想买个房子，咱不可能说咱好朋友呢能帮一把咱就帮一把，对不对？就是这么想。他在这他也不知道找谁，也不知道怎么样，咱既然有这个资源，咱认识人，咱可以去帮他去看一看，了解了解，是不是？我能提成，我能提多少钱，我拿到多拿手多少钱，完了之后我给曹磊，完了之后曹磊一个人不容易，是不是？哎呀，你不能这样的，设备，你让人来我这跑。完了之后，我挣三千或者五千，我给他，他500块钱请我吃个饭，咱一起吃个饭，行不行？你能说把你的这个挣的这个卖套房的那个提成给曹磊，让我很感动，真的。哎呀，不是，我说江小强，你说说有没有意思？有意思吗？对，已经很麻烦你了。对，已经麻烦你。自己兄弟、自己朋友在帮我们上班，干什么？一码是一码，不，一码是一码。这已经够帮忙的了。没有，咱们也是一码归一码。完了之后，我的心一码，反正不容易，还能帮上到位，行，是不是？行，你们觉得他也是不容易，行，你们也是他朋友，对，我也是他朋友，嗯，我是他朋友的朋友，对不对？太好了，终于硬硬起来了，还有今天没有没有有这个资源嘛，都是兄弟，有这个资源，咱能用就用得上，不是对呀、啊，你们用外人的话，起码都不用客气了，不用客气了，用来干嘛的？就是用来麻烦的，不麻烦你了，好长时间不见了，我没过来找你们。电动上我买知道你的啊，不用你不用你不用你我买吗？不用你不用你不用你我们地盘了，你买。对呀、啊、到我们地盘了，来能上你地盘的，对、啊、就不吃烧烤装我要吃大龙虾装一下让家庭多带点串儿。兄弟们